10, 9, 8, 7, 6, 5, 4, 3, 2, 1, 0. 欢迎收看，我是金钱报，带你了解金钱背后的故事。我是大 K 曾焕文。首先欢迎现场两位大师，第一位是财经 B 外客 Vision。第二位呢是这个理论上应该春风满面啊，刚刚参加那个什么相亲大会回来的文赫哥，没有大会、哦、问他细节，这个那个节目叫什么？单身行不行？单身行不行？我是问你的节目啊，我的节目，我是叫猴子叫小二的这个知名主持人文赫哥。两个节目都达到了齁。好，我们看一下这台北股市呢，今天中场哦大跌了236点哦，跌了这个 1.37% 哦，收最低点。那其实不止台北股市跌哦，今天整个亚洲股市也都是跌的，特别在陆股部分跌幅更重。所以呢，这个到底这个台北股市哦是跌台湾的疫情，还是跌大陆封城所引发的这个海啸效应哦，我们要持续做关注。那台北股市呢，今天我们看江波图从早盘9点半之后呢就一路往下杀，一路杀到17046点哦，但是呢这个反弹非常的弱势哦，而且大家可以看技术面，过去三个交易日下跌都是量增，反弹是量缩，今天下跌又量增哦，所以技术面真的不太有利哦，当然已经来到前波一个低点，有没有支撑待跟我们的 V 怪客来做讨论。那年线确实也跌破，那还是在提醒大家，台币还是非常的弱，台币呢还是呈现往上的一路的狂贬哦，所以每天都是股汇双杀哦，这个行情真的非常的麻烦。好，提醒大家，我是金钱报呢，每一天的节目都在我们的官网，好不好？官网呢会有这一排，好不好？这一排这个非常好的阵容，大家可以做留意，好吗？小编因为没有你的照片是，所以你笑了一下，阿伦斯基想要放他的照片哦。慢慢等，好不好？开玩笑，来这个首播订阅，开启小叮当，不小铃铛啊，就可以得到最新的讯息。那有更多的讯息在嘉行地 ，FB 有锁定都在我们嘉行地哦。最近的内容呢，非常的丰富。那 FB 里面呢，这个粉丝团有一些幕后花絮，还有有奖征答，大家持续的锁定。好，第一个问题呢，其实今天问题很多啦，我们先跟 V 怪客来讨论一下，先讨论台积电好了，因为我们知道。台积电今天也是收最低哦，大盘跌，当然台积电也跌。不过台积电这个礼拜是要开法说会，对不对？开法说会之前呢，我们先看一下台积电这个走势哦，这一波一路往下跌。观众朋友，这一栏啊，有没有认真买的都是散户，理论上应该不会有法人或说大户用融资去买台积电。所以看到、哦、这一波下跌的时候呢，散户已经去抄底，所以散户认真买，然后外资很认真的在卖。对，两波都一样哦。外资一直卖，散户一直买，最近又来了，外资一直卖，散户一直买，那到底对不对哦？我们看一下，因为礼拜四的法说会哦，现在有一些外资在预测，如果通常会公布第二季的财测嘛？对啊，对啊，对啊，对，保守的、基本的、乐观的，那这个结果出来之后呢，当天的股价反应是这样，但是观众朋友很有趣，你看一下这几率啊，保守只有30%，基本就维持差不多40%，乐观是啊。这几乎是1:1啊，这有奖的也没奖，几乎大家各自压各自的保，好不好？不过这个我觉得投资人应该要注意这个，毛利率它是比较保守，它这是一般的嘛，一般，它是比较乐观的嘛，对。但是你看我们用最保守，我们用最保守，你看第二季财测营收季增率什么有没有衰退？没有呢，没有，没有啊，你就算很保守很保，还是有成长，只是成长比较小，比较少而已，低个位数嘛，好、哦，所以有没有很糟？其实没有很糟哎，这样没有很糟哎。那这个 PTT 很多网友也在问台积电的问题、他说是不是外资出货文啊？因为我们看今天的报道，有的人是看多，好不好？但是成熟制程呢是比较保守，因为价格不再涨了。外资有时候这个半导体高峰到，但是呢毛利率就像刚刚讲，哎呦还是很稳健哦，或者营收会成长。对啊，金管会可以多约几次喝咖啡吗？上次说要查嘛，对不对？外资是不是出报告然后卖股票，然后有人说台积电下看400块以下，真的假的？所以 V 哥，你帮我们做解读一下。其实我觉得哈、
我觉得这个反而这时候金管会不要出面管比较好。为什么？因为你已经跌到现在相对一个月前是相对低了嘛。就是应该哈，外资要卖就你不要约他喝咖啡了，要卖就赶快让他约他喝真奶啊，还是什么？不是，就让他卖在低档。你对，你怎么会这个时候约他？那你不是等于是让他卖在高档，叫他现在回补吗？当然不要，他不要约谈他，对不对？对，就让他赶出去，他要卖就赶卖，要卖你尽量卖。对，这样听起来，你怎么可能对 ？V 哥好像对台积电是比较乐观一点点哦。你没有对不对？不是，你现在就是要让他尽量卖，最好能够把它卖破500块。那散户不是刚好可以捡便宜？对啊，只是散户已经先捡了一些了，太早买了，对啊，稍微尴尬一点。那台积电当然礼拜四才有这个法说，那你大概帮大家预估跟预判一下好不好？我们先来看 K 线图，台积电哦，是，对，这是台积电的日线嘛？对，那我们来看哈、我这个密密麻麻，我们来看，但是重点是这边，这前一波的低点555，对，那今天这个是已经收盘了嘛，对不对？是。那利空这有没有破？还没。但还没有，但明天后天我不知道。剩3块钱而已呢。但是，没有，今天算是其实这个也是重大利空啊。封城嘛。对。好、哦，然后外资有的看保守嘛。好、要调降它财色，但是它有没有破？没有破。没有哎、其实没有哎、所以。可是收最低耶、是收最低，所以我们、但我也不可能保证了、我们要再观察两天。我的看法是因为今天是礼拜一，是，那每一周有五个交，今天5个交易日嘛，对，那你如果看到今天周末，如果看到礼拜五哈，礼拜五收盘、如果它都还没破，还是不破，我告诉你，你就不用担心了啦。万一破了嘞？破了，当然，这个就要你就要停看听了。因为这个有技术面筹码的问题，不一定是基本面、有利空，但是来测，那555不能破了。如果破的话呢？对，我要跟各位讲，因为你问得很好，万一破了，万一破的话，这个叫代表短线的筹码不稳定。等于外资他坚持他还是要现金嘛，他就不管你台积电业绩好不好，他就是要现金。那你就干脆请他出场，好，就现金给他。对，那这个是这样的，我这边要反问投资人一个问题。到底台积电，你认为这个价位，就今天你说，这个558，558到底合不合理？或是你空，但已经有，刚有很多散户先买，对，先买了就没办法，因为你已经买了，你就有了嘛。那如果还没有买的，或者说你的持股比例很低的，对，你很想买了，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说台积电合不合理，到底股价合不合理？比如这个是，这个是台积电的年初的时候，一月份的时候，大部分法人报告，我看很多家了、不管是元大、凯基，反正看很多家，大概这个大概都在这个上下，是、有的比这个低一点点，有的是差不多，所以今年大概赚32元左右，对，32元，对，大概就假设你比较保守，我们就把它当成30好了，30，有的机构比较保守，当然哈、大 K 刚讲礼拜四还有新的法说，所以法说完了之后，礼拜五哈。国内所有包括外资也一样，所有券商报告会有一个 update 的报告，是，所以也许这个会改变，但是因为法说还没过，还没有来，所以我们先用一月份那时候预估大概都是这个数字，我们保守一点，把它当成是30好了。那30来讲的话，你现在看这个558，你认为本益比有很贵吗？哎呦，算数算一下，小编。558除以30，对啊，你就除以，对啊，这个除以这个还好吧？十几倍而已吧，不到18倍啊。本益比应该不到18.6，哦，18.6，所以意思就是说，其实它不到20倍。那以一个哈、长线趋势，它还是趋势产业哦，后面它还是不可取代的地位。就常见的趋势产业，你不到20倍，等于现在18多一点，那你认为？这样子有很贵吗？我分享我的看法，是我认为其实是不贵。它不贵，以一个成长来讲，等于说这个价。杜大师那天说啊，大盘本益比大概只有14倍，啊，你台积电18倍，怎么比大盘多？但不一样哦。大盘是整个，它有包含所有的循环性产业。对。什么产业都有。
但是台积电它是很明确，它是一个趋势型成长型的产业，所以十八倍你觉得算是 OK 的？对，我觉得这个并没有太大高估。那你如果说当初哦，就接近什么七，假设那时候什么六百七、六百八，二十几倍本益比就太高了。二十几倍的话，那当然你会有一个压力了。所以我们如果从这个，因为现在还没法说，我们不知道，但你从自然看，我认为并不贵。其实简单来讲，就是礼拜四公布的时候啊，和法人的报告重新更新之后，大家去看一下估今年的 EPS 多少，对，你再去换算一下礼拜四、礼拜五的价位，大概本益比是多少。如果是在三一样在三十左右哈、我把它打折扣嘛，是算三十左右的话，我认为其实现在这个价位本来就不贵啊。好，哦，所以外资只是因为他要现金，他去卖、是。那当然你已经买了。买的散户他可能是买在高档、那很不好意思，就是你的这个切入点没有那么漂亮，因为我们从周 K 线来看哈，这个从如果从周 K 线来看，我们看看惯性现在是什么一个状况。你看啊，我还是提醒投资人啊，就是说这个东西其实你看到、这种很明显的惯性改变有没有？对，所以这个其实你那时候应该就不要那么冲动了。是，那你看到这边也有一次嘛，所以你不用那么冲动。但是如果说来到这个位置、我们再回到日线，我们再回到日线、我直接了当这样讲，如果是我的看法，我分享我的看法，即便你这个前波低点破了、我认为它不会跌太深。哎呦，不会跌太深，因为这个是给大家一个强心针，好不好？对对对。好，这是 V 哥对于台积电法税之前的一个预估，给大家做参考，好不好？那第二个问题，当然回到盘市啊，大盘、今天大盘跌得很重啊。哦，大盘。但是呢，金管会主委叫什么？突然忘了他名字。黄天牧。黄天牧。黄天牧说，台湾台北股市本那个基本面不错，确实啦。三月营收很多哎、150家，对啊，158家创历史新高，至少大家有空可以定格自己看一下，好不好？对。但重点是哦，这个礼拜的行情哦，礼拜一就重挫。那我们看这个是楚祥生，还有这个第一投顾的董事长陈义光，他们认为本周的行情啊，回撤17000有手。哎，今天最低点是17030几点，还是60几点？刚有讲哦，17000有手。你觉得他们的看法会不会太保守？17000应该这样讲哦。如果外部环境，就美股。美股如果今天晚上就这礼拜这几天、没有重挫的话，我认为他说17000，他是说一万七有手，上涨是17500，因为你说大盘是在区间嘛，他们的本周区间是17000到17500左右了。你觉得？我认为今天是有已经反应了，所以你即便、你未来几个交易日突然跌破17000的话，可能马上就会收脚，几率也是很大，因为。今天算是很多利空出来哦，对，真的不止我们自己的这个疫情嘛，连大陆的疫情也是。大陆疫情为什么会干扰比较多？我认为今天的盘是跟那个比较有关系，因为这个会跟大家讲。对，因为那个跟营收有关系。那所以你赞成这个本周区间如果破17000，可能有可能会收脚的。对，会收脚。那我为什么会这样看哈、是。那其实我们几个问题哈、我这样来反问投资人哈、你如果要大盘的区间，因为有人很关心，我一直讲说大盘还是一个区间整理，那到底区间会多宽？到底是哪里到哪里？我反问投资人，你愿意给我们加权指数多少本益比？好，你看哦，这个是去年的获利，大概上市公司大概4.1兆，4.1兆。好，那我假设一个前提，我们现在来模拟哦，投资人你把它放在心上，好，去年是获利4.1兆。上柜的不算了、上市的，那假设今年所有上市公司没有成长，没有成长 台积电今年也没有成长哦，其实台积电是有成长的，是假设他们也没有成长，好，那所有整个上市公司获利今年假设都没有成长，零成长，那即获利应该是4.1兆嘛，没有改变嘛，好，那我们来看总市值20000点。市值台北股市值会这样，对，那现在17000点的总市值大概是52.226兆，那如果你用今年没有成长的状况之下的获利、你去除上这个，本益比多少？12.75倍，有很高吗？不会呢，还蛮低的、所以你看，你如果看台股过去的5年也好，10年的平均值，
大概这个都是低于均值哦。嗯哼，这会低于均值哦。是。那如果很不幸，嗯，美股真的有比较大的利空，跌、哦、让台股跌破一万七，跌破一万七，跌到一万六，万一一万六，本益比剩十二倍哦。我就反问投资人，嗯哼，你认为台股应该给他几倍本益比？是。所以为什么我之间。好几次我讲说大概就是一个区间，你不要期待它会崩盘、嗯、你真的不要期待。我记得去年台湾本土疫情第一次爆发的时候，那时候是五月嘛，五月，对，哇，恐慌的不得了、嗯、我记得那时候连一万五都没有破，都没 没有来，最低是多少，一五五一五九左右，对啊，我就连这个都没有来、嗯、所以你想想看，那我们过去两年已经证明了，只要任何因为疫情而引起的恐慌，嗯哼，最后事后证明什么，都是买点，都是买点、啊、都是买点嘛、嗯、是，所以不用太吓自己、啊哦、因为 B 哥刚问了很多观众，观众没办法回答，我们现场 有观众好不好对啊，吃货小编 是吃货小编，你觉得台股本益比几倍你觉得比较合理、啊、很难回答哦，这超难，对啊，因为 过去的，因为大家想说，哎，你问我一万七、一万六、一万，我比较有感。那你觉得指数应该要多少？你觉得如果这么多利空，那么多利空，你觉得跌要多少？你比较敢买股票？你心理上一万六到一万七间。没有哦，本益比十二倍。那个阿伦斯基咧，我觉得一万五，一万五对不对？那告诉你一万五的时候，本益比只有十一倍，你慢慢等。我告诉你，你慢慢等，这个真的哈、哦，非常有的话是天上掉下来礼物，非常难等，这个非常难等。那我们回过头，我们来看加权指数的那个周 K 线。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加权的周 K 是。你看了、哦、这个周 K 线哦。嗯。前一次低点是这个，是在去年的十月，我若没记错的话。嗯。好，那你想想看，一六一六二，这是今天的位置嘛？对。我认为哈、哦，你连前一波这个低点就三月初的低点、嗯、你要把它跌破都没那么容易了、哦、更何况你要拉回来，我记得这个是十月初左右、嗯、是、哦、所以你看为什么我会抓，你看，所以这个是合理的、哦、这个是合理的、嗯、好，你即便这个破，所以我说、哦、即便跌到一万七、哦、这个都很困难、啊、跌到本益比十二倍的时候呢，因为过去聪明的人就会进来买股票了，对不对？对、啊，因为过去来讲、嗯，你不管是五年均值、十年均值，都没有到这么低的本益比。嗯、好，那这是用本益比哦。那我们再下一张，你看哦。是。那我一样哦，我用殖利率角度。殖利率的角度。好，这是殖利率哦。好，金管会主委叫什么名字？黄天木。黄天木今天有讲。黄天木。对，他说台股殖利率，拍谁？礼拜一好不好？放假放。当然，这个是比较。一几天有够？他台股殖利率很高，快要4%哦。不止四八，他讲错了。嗯，啊、哦，没有，也没有讲错。如果现在是接近一万七嘛，对，你看哦，17, 我们讲说去年获利4.1兆嘛、哦，嗯，那有的人是估今年所有上市公司会配发大概2.4兆，我把它打折扣了，不要那么高了。哎，好、哦，不要那么高了，好、哦，配了2.2兆，大概50几%了。嗯、哦，那如果今年配发2.2兆，我用2.2兆去除以这个市值，现在。嗯，现在这个殖利率有这么高，4.28。那你说，我们台湾就算下一次再升息一码，嗯，我们的定存有多少？嗯哼，还是这个比较有吸引力了。对啊，你的定存也不过才一出头多少，嗯、对不对？有没有办法超过1.2？我都不知道。但是你看，现在本益比就是这样子。对。那何况你万一美股重挫大利空，嗯，所以我说这个东西为什么啊？所以我刚刚回到 K 线，我说。这个哈、哦，几乎你要跌破都没那么容易，是，好、哦、都没有容易。其实从这个两个角度，一个本益比，啊、一个殖利率。阿伦斯基刚说15000，哎，那时候殖利率4.7%，他比较悲观、啊，慢慢等，好吧，慢慢等。他比较悲观，没有，也不能讲说他不对，他也许哈、哦，他也许有估计到是好人、啊、其他的风险、嗯哎，他有估这可能是、啊，搞不好万一真的第三次世界大战，好吧？对对对 对, 对，哦，第三次世界大战，其实你买不买股票已经没什么两样，新台币跟股票都一样。好，一个已经把台积电还有大盘的这个规划给大家做一个参考了，对好不好？对对对。那另外一个我们关心就是今天跌什么？跌对岸的疫情、哦、有可能。对，我觉得是这个几率比较大，啊、因为。陆股跌得更重啊！上海封城大家都知道，现在听说广州也开始要、嗯、对开始要做一些这个叫什么、啊、
半封城的状况啊，因为它全员检测嘛，全员核酸检测，所以大家开始担心哦，这会影响到很多东西哦，供应链等等。黄天牧哦，在家啦哈，黄天牧，尽管诸位，有161家台商停工哦，好不好？欸、很重要呢。所以今天真真、欸、影响到营收的。所以对，所以说今天我认为大盘跌不是跌本土疫情，不是台湾439例，不是跌是大陆这个啦，应该是跌这个，因为台商停工，它会影响营收嘛。对啊，刚刚说三月营收很好，但是可能接下来的四月营收，对这个会影响到，这个我承认。嗯、但是我一样回到一个问题，就过去两年多哈、哦，已经告诉我经验告诉我们，每一次只要那个疫情爆发的时候，嗯。大家很恐慌，当下很恐慌，是，但是事后证明那个都是买点。那我们现在也，嗯、今天是4月11号嘛，对，哦，投资人可以帮我记一下，嗯，那我们过两个礼拜或一个月，我们再回来看，看4月11号是不是买点？哎、欸，哦，对，很敢挑战哎，今天大跌好不好 ？V 哥说，我两个月，我两个礼拜回来看，对啊，因为你。或一个月以后，或五月初，甚至缩表以后，我们来看嘛。所以他已经预告，今天加强地呢会有个股翻利。哦，懂了。然后今天一定要看，所以利空、欸、一定要拥抱利空啊。可是很可怕呢，你看这个是中国大陆的这个货运流量指数啊，没有错。疫情一开始的时候，啪，现在又啪，哎、欸，对，一定会这个短线的影响一定会，说没有影响，嗯，没有影响是骗人的嘛，一定影响、嗯。那我告诉你，这个影响性是什么？封城影响第一个生产端其实是比较轻微的，嗯，因为我们知道很多制造业的生产端哦，它就算没有全自动，也几乎半自动，嗯，就自动化程度很高。我比方讲半导体根本你有没有这个封城，它原本就是24小时在运作。对，而且台积电有讲啊，说上海要封城之前，其实他们已经被告知了。对，那其实它本来影响它不大。对，它不管有没有封城，本来就是嗯。24小时在运作，所以它自动化的影响，所以生产端其实、喔、影响是很轻微了。是，现在真正的影响是什么？物流，就是说我生产没有问题，但是我生产出来以后，我运不出去啊。对啊，上海附近的高速公路都封了嘛。对，就运不出去，卡车都塞住了。对，还有一个问题是说，我生产没有问题，但是当我生产三个礼拜、一个月以后，假设。物流还没有通的话，嗯，我会缺料，我会缺料，嗯，哦，缺料，长短料又来了，对，缺料，嗯、所以这个东西哦，这个才会，所以真正的问题不是在生产端，嗯，哦，是在这就是这个物流的问题。好，但是我还是要回过头，嗯，跟投资人讨论了、哦、嗯，就分享一个，你看疫情，你认为是常态吗？应该不是了啦，对不对？疫情终将还是会过去嘛？对。嗯、那好，各位一定第一时间讲说它会影响上市柜公司，因为你有那么多停工，一定会影响营收，对不对、嗯？好，你去想，也许你会影响三月份跟四月份的营收，对，好，但是你会不会影响到整个季度的营收、哦？我认为不一定，因为你意思，你后面还是会加班啊，加班。你最后那个加班之后，营收会回来，还是会补回来嘛？所以以季的角度来看，其实影响没那么大。对、哦、你如果用季度来讲，就算是你第二季来不及补，那第三季的第一个月也会补回来、哦。所以其实你如果时间拉长，其实没有那么严重、哦，这是我的看法。对，因为小那个阿伦斯基今天很紧张这件事情，对、啊，已经回答你了。是，他很紧张，一定是他持股比例没有控制太高了。对啊，风险控管，风险控管有问题的。好。最后一个问题哦，我们还是要讨论一下这个物价，因为刚如果中国大陆的那个供应链出问题的话 ，CPI 物价开始会影响哦。对，还是已经影响了。全球其实 CPI 已经很严重，我们看一下台湾上个礼拜五公布的 CPI 哦，3.27啊，九年半最大涨幅，好不好？这个 CPI 真的往上飞哦，非常可怕。对对对对对。那当然呢，我们看一下最新的状况，就是俄乌战争后续的一个影响。这个呢，全球最大粮仓大家知道在乌克兰嘛？好不好？小麦这玉米、啊，对啊，这个我们就讲很久了、啊哦，对啊，葵花籽油、哦、早就应该开去囤货了嘛。对啊，那重点是现在有预估啦，今年乌克兰的玉米收成啊会降到10年新低，好不好？啪掉下来，对对对，这影响很大。然后呢，为什么乌克兰的这个粮食会减产、哦、有一个图是这样讲，乌克兰农民不耕种了，偷走俄罗斯坦克卖给政府。卖破铜烂铁比较好赚，是不是？他好坦啊，他进呢。有一种可能啊，因为肥料现在也短缺了。对。
啊，他没现在播种正好四月五月播种期嘛，那、既然没办法播，肥料不够，那我干脆去拖坦克来卖，拉坦克去当，因为对啊，现在废铁价格也涨很高哦，农、民也不农民了，好不好？这变卖这个什么破铜烂坦克啦，对不对？这个当然是个梗图啦，但也有影响。那你看、过去只要这个物价很高的时候，我们之前讲过嘛，这个比较危险。我觉得这个物价很高，当初发生阿拉伯之春，还有全球这个金融危机有没有？次贷海啸的时候也是刚好物价很高的时候。那这一次刚好 COVID-19 物价很高，然后也发生战争，好不好？这个大家特别影响。这个就会影响有些国家的政权，可能就会异动了、对啊，因为你不能让人民饿肚子哦，饿肚子会造反。最近抗议的很多啦，希腊出来抗议嘛，斯里兰卡也出来抗议嘛，对吧？包围总统府等等都有。那联合国统计的这个粮食价格有没有都创高？没有错，没有错，好不好？都创高，所以那这个 CPI 这样下去，我们还是要跟大家关注一下。对，我觉得这个当然也是现在干扰股市的一个重要的因素了。那我觉得说，其实肥料其实已经不是，说实话，肥料短缺其实不是今天发生的。对，这个是我们网友这个粉丝团里面粉丝群里面的网友啊，宝山乡农会说。其实购买肥料也要实名制实名制肥料购买肥料实名制，其实已经不是今天，在两年前就已经是这样子。那就是肥料不够 才用实名制。对啊，对啊，对啊。所以这个其实也蛮有趣的，但当然这个我们就不多做说明了。但只是说现在可能更严重了，是哦，现在已经更严重，所以其实不是只有台湾了。那我们都根据联合国的农粮组织食品价格，三月份是在这个地方。惊死人啊！好、这个是去年，去年有涨，但是还没有涨那么陡峭。对，好、2020也有涨，这是每一年的一到十二月嘛？对对对，2020一开，我靠，一开年就涨，超出很多。那到底是什么里面什么东西涨最多？植物油啦，所以现在不管是葵花籽油、黄豆油、橄榄油、棕榈油，通通是长这个样子，谷物也开始长了，你看也很陡了。对、那所以说这个东西是这个是有一点刚需，这个一旦上去有时候要花一些时间才会下来，所以是这个比较麻烦。那植物油是长最多，所以我记得上礼拜我们在加强地回答有一个投资人有问题，不是讲到那个有一个肥料的问题吗？我说有一个像棕榈油也长很多，我记得上礼拜有举一档案例就是它就是专门用在那个棕榈树的肥料，生技肥料，大家去看一下这两天就知道。那档今天涨停了，对，好，不讲了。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是影响很大的。那个范例又涨停了，所以我确实是干扰。不过再涨上去，我觉得以后咸酥鸡要涨价了，从咸酥鸡要用很多油，不是吗？对对对对，所以它的油本来是三天就要换，现在可能一个礼拜才换。哎呀，那要少吃一点是不是？对，要很小心。那我们看通膨压力到底严不严重？其实真的很严重。这是美国十年期公债的公债价格。到今天我抓资料，今天电子盘还在破底，还在创低。所以还在创，所以你说通膨压力严不严重？当然严重。你看哦，黄金交叉，第一名下面十一码了，变十一码，已经超越十码。所以其实现在干扰了。现在真正干扰股市了，我觉得疫情还不是特别严重，因为我们刚刚讲疫情总有一天还是会过，但是物价下不来啊。但是这个麻烦了，这个就一直会干扰到你缩表那个五月初，所以你看升息十一码，这不非同小可，所以我们这个好还是要持续追踪啦，因为其实真正干扰股市时间比较久的是这个嘛，大概是通膨的压力，所以这个还是很小心。但是我这边要提是并不是因为通膨就叫你说你要做空巴菲特曾经讲不管是战争还是通膨在这种情形下你越要这个投资，为什么？因为他说在这种通膨状况之下最不值钱的其实是现金，所以其实各位有时候不能说因为这样子反而我就要看空我去做空，不一定而且我要提醒各位投资人分享一个观念，是景气不好的时候，还是有公司，还是有商家会大赚大赚的。所以不是说你不是黑就是白。所以其实你不用太过于，就这两码子事。就大盘不好，我们是
调控，我们是控制那个持股比率，对，但是不是说你个股就一定要做空，嗯哼，其实个股还是有做多的机会了。对啊，今天涨停板的加速大家去算一下，我不告诉你，然后跌停板加速你算一下，差很多，我也不告诉你，差很多数字。所以你 我为什么要说要拥抱利空，等一下加强定都告诉你，一定要利用这个利空，反而我们去检视哪些个股反而是值得你这个关注的好标的。好，这个 V 哥把这个盘势啊短中长都做一个规划给大家做参考。那加强定的时候呢，有一些范例哦，还有回答问题。那加强定怎么定呢？来这边哦，看完我们的节目好不好？这边 FB 先按赞好不好？就是现在马上立刻点下去就对了哈、哦。然后显示完整资讯，对，因为我看到阿伦斯基我就一肚子火哈、哦。对，然后三选一好不好？就可以加入我们的加强定。有很多的讯息给大家做参考，好不好？同时呢，还可以发问问题哦，好不好？再来第二位来宾呢，邀请到我们的这个文赫哥，好不好？因为刚 V 怪哥前面有特别聊到，这个现在升息十一码已经变成几率最高了，对对，所以升息循环呢越来越明显之下，很多人去买金控股或金融股，因为你看今天报纸整理哦，金控股股东人数594万人，等于有594万人都手上都拥有金融股或金控股，不管是什么开发金、星光金、玉山金。人数都大增啊，零股人数也都大增，是，所以零股可能有些是纯股的，那有些是长期投资、不管这样子到底对不对啊？回答之前呢，先问你一下，那天跟那个单身行不行的女主角、女主播，对，状况如何啊？什么？状况开不开心？满不满意？哦，开心开心，满意满意、真的吗？对你刚不是说今天大跌应该聊聊盘势，不要聊这个。对，我们把儿女私情放在一边哈，我还是为了这个金钱报的观众们，我们还是要帮大家找这个。不要这样，我们很关心你的下半身，下半辈子。如果有好的消息，我一定马上告诉大家。你不是说要在 FB 放影片吗？对，放了没？还没播嘞，还没播、我就播了，我一定放，好不好？好、那我因为他还没有播，所以我不能告诉大家女主角是谁，这样子就这样就破梗了嘛，对，不能透气，对，这样子这样节目就不用做了哈、反正你是说你很开心就对了，是吗？妈，很开心是？开心啊，开心、哎！面有难色，很开心。到底是哪一位女主角会配上我们的文赫哥？我最近是觉得这个台股太难做，我有点不舒服。因为行情的关系、好 ，OK， 好，那我们就静待到时候播出的时候，我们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好好我们一定会赶快，我会贴在这个投资加假贺，跟这个我是金钱报，好，两个都贴上去，好，没问题，连接马上贴。好，那我们来关心一下。去买金控股袋，对不对？在升息循环底下，因为很多人都这样做、是、那我想、过去、大家把金融股、都认为是一个垫档的角色、你看过去、每一次、这个台股涨波势，这个涨势、这个波段的行情、涨到一个波段的行情之后的最后一棒、最后一棒通常都会是金融股。为什么？互助指数、这个拉金融出电子、这是过去大家的惯性、对。那我想所以说很多人说，哎呀，去买金融股的话就是最后一棒了。我说证券股也是最后一棒了、对不对？涨到金融股的时候，这个行情就要结束了。那是过去，大家就看过去十一年，央行有升息过吗？完全没有、过去十一年都没有升息过。时空背景不一样。对，那今年呢？为什么可以去买金融股呢？为什么金融股不是最后一棒呢？就是因为升息啊。大家知道央行在三月份已经升息一次了，对不对？这一次速度很快哦，跟美国几乎是同步。对，出乎大家意料之外哦，相当的快速，而且是亦步亦趋，就是隔天我们就宣布升息，而且升息的幅度也相当大哦、升息一码、跟这个美国是一样的哦。以前都是半码嘛。对，那半码就觉得很多了哦，就突然就升息一码，然后呢，今年升息完了吗？还没有完哦，所以今年预估还会再升息一次、至少一次，至少一次的、有人预计，这个我们待会提到啊、
这个中信金的这个内部在法说会时候有提到、哦嗯、今年起码会升息，他预计会升息三次的，嗯，就第一季一次嘛，然后第二季一次，第三季一次，第四季一次，每一季都会一次。那每次都一码吗？大概是这个半码，升级半码，每次升级半码、哦、所以到年底的话，利率会三到二点五左右、哦嗯、所以说，升息、哦、今年已经是确定了。确定之后呢，整个升息循环之后，那谁最赚钱啊？谁最真的是这个躺着赚了、啊、哦、嗯，这个直接就获利、直接受惠的，当然就是在金融股的身上。所以我们看到这段时间呢、哦嗯，台股你看哦，跌的这个幅度真的蛮大的、哦，今天又破了上个礼拜四的低点。对，但是你看金融股有没有跌？几乎没有跌哦，哦几乎都没有跌。大家记得吗？上个礼拜，上礼拜五吧，金融指数创下了三十六点的新高哦的这个，你看跟这个台股啊、真的是这个背道而驰啊、哦。对，台股呢，在这个破底啊、破了年线，还在往下破底。所以金融在创高。金融在创高，所以说、嗯，大家不要把这一次的金融股哦看成是一个垫档的角色，绝对不是哦。今年的金融股、哦，我不是说大家会它会大涨特涨，嗯哦。但是我觉得今年的金融股的表现、哦、今年的金融股的表现，应该是大家应该要去注意的一个族群了。是，好，嗯，好，那我们就来看这个中信金在法说会当中提到今年升息的一个状况、哦、好，我们把它跟大家分享一下。哎，这那他法说会都特别提到、哦、他说美国联准会、哦、今年预估会升息七码、嗯哦、你看到现在才一码，嗯，五月。哦，就要这个五月份啊，五月份就要开这个，他要开会了嘛，对不 对？那预估还会缩表啊、嗯，还会再升息。欸、中信金算是比较保守了呢，哦，对对对，升息有的喊到12吧，11还12嘛，有的说是12、嗯。那好，那刚提到哦，央行在三升一码之后，接下来三个季度会分别升息半码、哦，所以全年哦升息到2.5码啊、嗯哦。所以说，无论是台湾跟美国啊、哦、这两个地方，我们的。这个升息的这个幅度应该都差不多啊，就这每个季度都会做一个升息的一个状况。是，那甚至哦，预估到美国明年还会再升息四码哦。明年预估升息4码。对，所以整个升息循环才刚刚开始，大家不要忘了哦。嗯。现在才刚刚开始，我讲一个逻辑哦，大家选股的逻辑哦。今天如果你买 DRAM， 你会每天看什么？报价。DRAM 报价。对，对不对？今天你买这个友达群创，你会干嘛？看面板报价 ，display 的 search 吧，对不对？每天看面板的报价，面板报价涨，然后你哎，我的股票就不要卖嘛。嗯，哦，我这个趋势继续使用，面板在还在涨价。好了，现在已经告诉你答案，已经告诉你了。嗯、现在才刚开始升息，刚刚要升息。嗯，这个接下来每个季度还要升息，明年还要升息，那请问？你手上的金融股，或者你没有金融股的，嗯，是不是应该这个地方要去可以考虑一下？对对对，就跟看报价一样的意思嘛。嗯、既然它要升息，既然它要涨价、哦嗯、你看电子股的时候你会看报价，那你看金融股的时候、嗯、就看它的这个道理、哦、可以做个参考、欸。对对，这个逻辑是类似的、哦嗯、好，那既然我们确定要升息的啊、哦，这个金融股是这个受惠的，是那谁最受惠的，我们就要帮大家挑出来哦。第一个当然是这个、哦、大家可以看一下最近有。这个是中信金2891的中信金哦，嗯，那很多大家看最近很多这个金控公司哦，股价都涨得蛮多的啊、嗯，比如说像是八大行库什么华南金、啊、兆丰金啊、兆丰金、和库金啊、华南金啊，哦、对的，这涨了很多。那我为什么我选2891的中信金呢？嗯，我第一个哦，我就跟他讲，我们常常讲哦，你先去看筹码啊，先去看筹码、嗯，因为筹码是用现金买的啊，是用 cash 去买的，对。这个通常做不了假了啊、哦。那我们来看为什么要特，为什么跟他报告中信金？大家看哦，这个是外资，外资哦。好、嗯，我们先看外资好了。好，从今年以来，外资卖超台股多少？5500亿。嗯哼，狂卖，对不对？欸、上礼拜五阿哥那一集说外资卖多少？1兆啊。他说还有放空。哦，连放空的、哦。啊、哦，这样算起来了啊，算起来。我们的卖超是卖超了5500亿、哦、卖超5500亿。那在卖超五千五百卖什么？台积电、嗯、对不对？哦、对，这个电子股卖的乱七八糟的、嗯。但是外资今年以来，哎呦，38万张啊，大买38万张的中信金、欸，哎，嗯，现在股价才在这里而已。你觉得它结束了吗？嗯、他买了38万张的中信金、欸，哎、嗯，大家想想看，在外资大卖的过程当中，哦、台积电他都不要了，嗯。
他去买中信金，中信金的殖利率有比较高吗？没有，我告诉大家，4% 不到。嗯哼，那为什么去买中信金呢？因为他们预期到今年，我刚刚讲了，无论是美国升息啊、无论是这个台湾升息，对，中信金的这个利息所得啊。这个光利息所得就是它增加的可以达到30到35亿。嗯，这个另外呢还有什么？全年利息对啊，预祝银行的收息30到35亿。嗯哼，那我们再看投信，好，投信也是一样，我们常常讲投信是最保守、最胆小的啦哈、投信也买了多少？连续买超24个交易日哦。对，连续买超日、越买越多。你看上个礼拜还连续2天的大买。那你觉得这样的这个这么稳定的筹码、这么稳定的筹码，有这么稳定的买盘、你不要跟我说这个大买38万那是假外资哦，假外资那个也太厉害了、你看投信的话、也是这个持续的买超、你看连续买超，光连续买超就24个交易日哦，就65000多张喽、是，那有了投信跟这个外资的买盘，那你觉得股价会？会有这个下跌的幅度很大吗？会有这个回档的这个风险会很大吗？我觉得不太会的、那为什么这个为什么买那么多中信金？对，为什么投信会买这么多中信金？我们知道中信金是销金比较厉害，是不是？大家都这么认为。对啊，他说信用卡很多，这个发卡数很多嘛。那赚信用卡的怎么会？怎么跟这个利息有关系？错哦，不是说错了，不是。应该是说他最当然他是这个销金很厉害、但是他的房贷这一块也做得很好、他是民营银行里面的第一名啊，对，这厉害。对，我们都知道、这个在这个银行股金控股当中、房贷第一名是谁？是合作金库、是合库、是合库、但是在民营银行当中房贷第一名是谁？其实是中信金。是他的房屋贷款金额五年之内有成长833亿、大家想想看，为什么这一次升息大家都去找这些金融股、尤其是银行股，因为它的这个预放比很低，我们台湾的预放比很低、然后呢你看这个一升息起来、那这个房屋贷款的利息就会提高、那就是我刚刚讲在台美的升息情况之下、全年的这个收息可以升到30到35亿，所以你看外资跟投信这样的买超，那我认为这样股票，你看在这个行情当中，是不是相对安全的很多？所以有这样股票的人，就要持续关注法人有没有继续买嘛，对不对？对，我认为今年来看的话，到目前为止啦，到目前为止，投信跟外资真的是不断的加码了。我认为股价这个地方下档应该不会太多了。这个是中信金哦，金控部分。那另外一个范例是台信银行股了、这个就要这个就很猛了哈。这股价今天又今天好像又创，对，今天又创了新高啊、是，那为什么台信的股价会这么猛哦？其实有很大的关系的，跟它的名字有关。它叫全名叫什么？台湾中小企业银行、那这个公司取名到这个这个银行取名叫这个名字啊、有它的原因。它主要怎么就是要做什么？给贷款给这些中小企业银行啊，帮助他们的资金的融通啊，帮助他们这个企业的发展。所以呢，他贷给这些中小企业的这个资金啊，大家不要忘记了，如果你是台积电的话，你是可以跟银行谈条件的哈。当然，对对对对，你台湾银行因为大家都抢着借钱给台积电，对，你这个你不贷给我没关系，你要升息没关系、我台积电可以去国外借钱，对，我可以去跟日本银行借钱，日本可是没有在升息的哦、但是如果你是中小企业的话，你就麻烦了，对，你要这个贷款就不太容易，那你要贷款就这个嘛，就要找这样像这个台企银、那这样的公司它的预放比就很低，那你看现在又要升息的啊，这些中小企业又不能像台积电一样跟这个银行谈条件，对不对、所以他们在这个利息的增加上就变得比较被动哦，所以他的这个收入就会，这个台企银的这个利息收入就会增加哦、所以你看哦，今年哦，前三个月 EPS 就0.28元、那每股净值大概13.23那我们就以这个来计算了、凭一般的这个银行股哦的股价，合理股价、合理股价大概是净值的1.5倍，1.5倍、
对，十三乘一点五，那二十几，二十五六吧？没有啦，二十左右啦，二十左右哦，对不起，一点五哦，对，算数太烂了，一点五，二十不到二十啦，不到二十啦。那好，刚刚也提到，那因为现在大家都在抢房贷的市场了、那中信这个台企银也开始在主动在今年呢，也在自行这个自住型房贷的业务的一个拓展，是今年要持续的一个成长，而且最近哎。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投信也开始做一个进场布局的动作、那我想这两个一个是中信金一个是台企银、我想在升息循环当中是大家可以注意的几个这个两个这个重要的指标、那好了，除了这两个之外我们在加强定当中隐藏版的另类金融股，对对，我们告诉大家还有还不是28也不是58是哦，不，哎呦，我不是说三维哦，好，我是说，我是说他讲的，我没有讲，我是说代，就叫你不要常常跟黄奇乙在一起，你知道吗？啊，我都是乙哥带坏我的，对对对对 对， 對，啊，就是这两不是，除了这两个代号之外，还有这个大家比较不太注意的不太注意的。这个隐藏版的金融股，我们再加上去给大家做个报告。好，非常谢谢文和哥今天的分享，更多的信息请继续看下去。